许多不良于行的长辈都会使用电动医疗代步车，但是您知道吗？有人为了兴趣，一共购买了6台医疗代步车来进行创意改造。而这些改造后的代步车行驶在路上，因为模样超级可爱，吸引了不少路人目光。你以为这是世界上最迷你的小汽车吗？它其实是一台医疗代步车。这台改装后的医疗代步车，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，从喇叭、后照镜到方向灯、轿车基本配备，它通通有。而改装出这超 Q 代步车的达人，不是什么专业车手，竟然是一位牙医师李烈帅。有创意的李医师将一般人眼中的废物重新整修，打造成独一无二的迷你小车。车头的部分啦、这就是行李箱背包，背包行李箱改装的。这个是奔斗的下半部，就可以当一个车头。然后这个灯罩就是排油烟机的头，这个是狗盆，位置是那个狗那个装饰料的狗盆做的，就当它的灯罩。不止如此，车内也大有玄机，只要按下这排李医师的自制开关，50颗 LED 灯就会同时亮起，就算晚上行驶也不怕危险。另外，无论上坡、倒车还是360度回转，这改装后的代步车一样可以轻松做到。李医师得意地说，开这台车出去，每次都是整条路的焦点。你刚刚为什么会停下来一直看？那个车子很特别，步车哦。是医生自己改的哦，好棒哦！我曾经经过那个公车站牌，然后后来那个大概后面有大公车过来了，那个妈妈说带了小朋友说啊，车子来了，车子来了，就小朋友说我要坐后面那台小台的。那是不是还有小朋友会因为这边很酷，所以想要来这边看牙医？哦，对啊，因为他妈妈就说我们家附近好几家诊所，楼下就有一家好大。就他说不要，我要到那个有电动车、很多玩具那家去看。你以为只有这台车吗？另外还有让女生为之疯狂的 Snoopy 代步车、小到不行的迷你电动机车，以及其他多达20几件作品，全都是李医师利用家中工具一点一滴手工打造。一台车平均要到半年到1年，然后很多过程你会很容易受伤，因为我们是算这种创，就是完全自己研究发明，那你不可测的危险。有时候你的工具使用一不小心就会让你是手啊或各方面受伤流血，所以有时候其实也是很辛苦。颠覆一般医师正经八百的形象，李医师喜欢搜集酷手小物，再将它们用来装饰车辆。所以如果说在车上看到包括假人头、大型人偶，还有其他稀奇古怪的配件，也不足以为奇。因为对李医师来说，在创作上发挥个人风格和创意相当重要。创作方面我觉得很重要，会自带给我们人类更文明、更进步的生活。像你看吴宝春啊，对不对？他说我不一定要读很高的书，但是他就喜欢在食品面包类一直在创作发明，最后他就得到世界第一了。开不一样了，又看到改装很漂亮了。啊，有时候骑摩托车啊，小台的啊，有时候又那个，他头脑很好。虽然这些改装代步车相当吸引人，不过碍于法令规定不能对外贩售，李医师也强调会改造这些车辆纯粹是自己的兴趣，没有商业意图。不过他也欢迎民众随时到诊所参观这些可爱的创意代步车。中央新北新闻板桥采访报道。